有着全是满满动漫柯南的机场，相当的有趣好玩，极好买。不管是柯南小屋纪念品，或是鸟取的伴手礼，在这都可以顺游采买的。机场也不再是单纯的机场，而是一个观光景点。很难想象来机场不是来搭乘飞机，而是来游玩的。由鸟取沙丘柯南机场离开，准备前往离机场约13分钟车程距离的鸟取沙丘。来到了鸟取必定要去的鸟取沙丘，是位于山阴海岸地质公园的鸟取沙丘地带，南北横跨2.4公里，东西纵横16公里，为日本规模最大的海岸沙丘。鸟取是日本人口密度最低的城市，但鸟取出了名侦探柯南、鬼太郎两位著名漫画大师，还有日本最大级的鸟取沙丘。除了漫画王国的美誉，日本唯一沙漠就在鸟取。除了是日本最大的旅游沙丘，展现辽阔壮观的美丽沙纹，还能享受许多好玩的沙丘活动。更厉害的是，沙丘就位于海岸线旁，同时可看到优美的日本海，两种元素摆在一起，有种奇幻的视觉冲击。早上一连冲了3个景点，来到第4个景点鸟取沙丘，当然要先找一间餐厅先好好补充一下体力。今天选择的是网络上有名气的 IG 打卡店家高冰咖啡馆 Takahama Cafe。 Takahama Cafe 高冰咖啡馆是在疫情期间所建筑，在疫情末的2022年8月才开始营业的店家，也是为了纪念鸟取沙丘会馆60周年所建筑，位置刚好正对着鸟取沙丘的入口处，地理位置极佳。咖啡馆是由日本知名建筑师威严吾操刀设计，建筑用材使用了当地木材，3楼有开放式大露台，在露台上可欣赏着日本海与沙丘的美景。进入餐厅内，今天的人潮非常的多，1楼柜台和壁面设计成波浪形，桌子椅子运用美丽的自然木纹设计。餐厅内所提供的餐点都是采用鸟取在地食材制作而成，有提供当地烘焙咖啡、冷热饮、岸田牧场牛奶冰、热汤、面包，还有轻食汉堡。咖啡店内的建筑选材也是鸟取当地产的直角集成板，具有耐震耐火、降低碳排放等优点。照明的灯具使用鸟取和纸制作，最大特色是纸浆混合了鸟取沙丘沙粒，整体都与鸟取沙丘巧妙的相融合。2楼咖啡席有个梦幻座位区，直接面对鸟取沙丘入口，坐这个位置可以欣赏沙丘上人来人往，当然也是最没有隐私的座位区。上来到3楼屋顶开放露台，如果天气不炎热的话，在这里用餐赏风景是相当的惬意，迎着海风，喝着咖啡，欣赏眼前的日本海的景色，一个午后的下午茶应该是这么自在的。咖啡馆右边是沙丘会馆，左边是缆车站，游客可以由上方鸟取沙丘展望台搭乘缆车进入沙丘内，往返相当的便利。选了座位坐下来，刚刚点的鸟取和牛烧肉堡也出餐了。鸟取和牛是属于黑毛和牛，名气响叮当的鸟取和牛来到鸟取当然要品尝，调味甜甜的搭配生菜一起吃很过瘾。也很值得一提，1楼柜台装潢设计壁面为波浪形，
桌子、椅子运用美丽的自然木纹设计，是一间很有设计感的咖啡店。整个建筑物使用大量鸟取现产的木材，仿沙丘造型，既时尚又独特。不管装潢跟建筑外观整体都与鸟取沙丘相融合。吃饱了也休息够了，准备前往著名的沙丘走走。鸟取沙丘会馆、骆驼屋有提供长靴的租借，而在鸟取沙丘公园资讯中心也有提供拖鞋的租借和清洗脚的地方。来到这，完全不用担心怕用脏鞋子。从鸟取沙丘的入口处爬上了阶梯后，眼前看出去就是著名的鸟取沙丘。鸟取沙丘有逾十万年的历史，千代川会将日本中国地区山地附近的沉淀物冲刷到日本海，而强大的洋流在海风的作用下会将沉淀物冲带回岸上，进而形成沙丘地形。猛烈的海风常年吹打，持续推动并重塑沙丘的形状。一千多年来，沙积物已经形成了一个30平方公里的金色景点，沿着海岸延绵将近16公里，部分沙丘甚至高达50公尺。由日本海的风与沙丘的沙所形成的美丽风纹令人着迷，以及从马之背小高丘上可以一览日本海的绝佳景色。来到了骆驼区，虽然没骑上骆驼，但也付费跟骆驼拍上了一张到此一游的照片留念。来到了沙丘缆车站，这里可乘坐缆车登上沙丘中心的观景台，饱览海岸最美景致。可惜我们没有安排太多的时间可以漫游观赏着沙丘众多的美景，就期待下次来访时好好再来走走。今天因为时间不够，也就没有亲自走上马之背上去一览壮观的日本海。鸟取沙丘上几乎没有树木和岩石等障碍物，很适合体验多项户外活动，例如骑骆驼、滑翔翼飞行、滑沙等，甚至还能在夕阳与星空的映照下来场瑜伽体验。回到了 Takahama Cafe 咖啡馆，当然也到咖啡馆一旁的鸟取沙丘会馆内走走。沙丘会馆内贩售琳琅满目鸟取土特产伴手礼，从兔子造型的蛋糕、沙丘公仔、沙丘骆驼、沙蛋、梨子酒、大风女夫等，无处不让人充满创意。鸟取当地里产物非常多样的在地伴手礼可以买，当然也就顺手买回当伴手礼了。买了许多伴手礼后，满载而归，准备要离开鸟取沙丘了。看着天空的老鹰在天空遨游着，就如同着我们心境一样，自由自在在日本遨游旅行是多么自在快乐着。